开放式办公空间，人手一台笔电，各自保持适当距离。受到新冠肺炎疫情影响，不少公司启动异地工作，也让分享办公空间业者询问度提高20%。大多数的企业他们来询问的时候，第一个他 concern 的是，我们的空间到底够不够大？第二个是我的选择性够不够多？就怕员工有状况影响公司运作，异地工作可以分散风险，但有些企业订单减少，只能请员工放无薪假，甚至被迫裁员。像是原本担任工程师的 James， 才到职一年多就被资遣，每个月要缴房贷，只能申请失业补助，到处打零工。说我是工作表现不好，可是我发现原因应该是疫情的关系，这样子。离职之后有做一些打工兼差的工作，这样子。预估整个这个无薪假，今年高峰应该是还没有看到，因为毕竟很多雇主可能还跟上班族在讨论说要不要先主管减薪，或者是先鼓励大家把特休假放完哦。那不得已情况下可能才会放无薪假，但另外一方面我们忧心说有些雇主可能干脆就跳过无薪假的阶段直接裁员了。根据人力银行调查，国内有超过70%的企业认为这次肺炎疫情比起2003年 SARS 还要严重，也有50%多的劳工担心公司会放无薪假，但目前疫情还看不到终点，唯一能做的就是做好自主健康管理，才能撑过这段黑暗期。记者邱世明采访报道。